欢迎收看政治巧慧讲，政治听巧慧，听一次就会。今天要讨论的主题是灾后处理。4月3号，花莲发生了瑞士规模 7.2 的大地震，造成多处大楼倾斜倒塌，后续的余震也让救灾工作更加困难。行政院迅速成立0403花莲地震专案小组，运用现有资源马上投入救灾。专案小组多管齐下，目前预计投入的救灾经费已经高达250亿。不论是修缮还是重建，政府都提供了补助，帮助民众渡过难关。行政院通盘规划，省去冗长的立法程序，让救灾资源一次到位，快又有效。同时，行政院也提供受灾户安迁、租屋、旅宿三种安置方案，三选一。如果灾民选择租屋方案，政府会提供每个月8000到18000的补贴，长达12个月。旅宿方案更能让受影响的旅馆业者得到经济支援，受灾户也不用等来自中国品质堪忧的组合屋。在中央政府努力救灾的同时，来自灾区花莲的国民党立委傅昆萁领衔提出了403赈灾重建条例，要求编列150亿预算来重建灾区。看过第一集政治巧慧讲的观众朋友，有没有警铃大作？没错，傅昆萁又打算破坏法治国家的权力分立，让立法权凌驾行政权。这个特别条例的问题还不止如此，救灾是分秒必争的工作，但是立法旷日费时，缓不济急。讲到这一句，大家是不是一秒回到国高中的公民课？对，有一种东西叫做紧急命令。25年前发生了921大地震，当时的总统李登辉先生颁布了紧急命令，调度资源来救灾。你可能会想问，那这次的大地震为什么没有颁布紧急命令呢？原来经过了921大地震的惨痛经验，立法委员们制定了灾害防救法，等于为救灾制定了 SOP。 所以921地震之后，虽然台湾也经历了许多天灾挑战，但却再也不用颁布紧急命令，当然也不需要更耗时的重建条例。照理说，傅昆萁总召在常常发生地震的花莲当过县长，应该非常清楚救灾相关的种种规定，但是他观念却停在25年前，没有更新，甚至第一版的草案还出现抄到紧急命令字眼这样的大乌龙。这种抄作业都会抄错的人，居然还敢操作舆论，说民进党在挡救灾法案，实在让人无言。讨功劳失败的傅昆萁还是不愿意放弃，甚至还纠团带一群国民党立委跑去中国，回来之后再沾沾自喜地宣布，啊，我要到了100间组合屋。忙着去中国作秀的副总召 AKA 花莲王，始终搞不清楚自己选区选民的需求。灾后的处理是关系到一个一个真实的家庭，请花莲王不要再把灾后重建当成政治舞台，认真聆听民众的需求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政治巧慧讲，欢迎留言告诉我你是怎么想。坚定台湾民主，推动新北进步，苏巧慧。